各位生医人，欢迎收听生医人生履历，我是玉庆。今天我们要讲的这个题目其实我好几天之前就准备好了，但是呢，我前几天因为看到线上有一个国外的公司他们做的一个线上的算是讲座嘛，所以我又参加了那个讲座。那我就想说我可以等等看那个讲座里面有讲什么，那我听完之后再一起来 podcast 里面分享给大家。那今天要讲的题目呢，是前阵子就是2025年4月10号的时候，美国 FDA 呢正式发布了一个新闻稿。那这个新闻稿呢，它是说他们宣布，美国 FDA 宣布将逐步取消对单株抗体和其他药物的动物实验要求。然后除了这个新闻稿以外，它还有一份详细的 roadmap， 就路线图，等于是说告诉你说我们未来会这样做了。所以它是宣布它要逐步的淘汰对特定生物药品，尤其是单株抗体还有其他后续其他药物的动物实验要求，然后告诉你一个方法，接下来它要这样做。这件事情如果有听我们 podcast 的听众呢，我们在很久以前就有讲到美国 FDA 现代化法案 2.0， 然后中间呢也有好多集穿插在中间，讲到各种的动物实验的替代方案，然后有讲到例如说 in silico method， 然后有介绍各种不同的方式，然后有介绍动物实验的 3R， 就是在动物实验方面的一个趋势，还有聊到说如果不做动物实验可以做什么。那我个人看到这篇新闻稿其实是觉得蛮高兴的，因为我自己之前做动物实验的经验，实验是很成功，但是毕竟面对这么多的生命，内心还是蛮不舒服的。所以我也一直在想说，如果我们在研发药品的时候呢，如果不做动物实验还可以来做什么，或者是说能不能做什么是在动物实验之前先做的，然后把动物实验降低到最少。那所以看到这篇新闻稿真的觉得是一个科学还有伦理上面革新的一件事情。那这份新闻稿我们刚刚提到它有一份 roadmap， 这份 roadmap 的你如果去打开它的档案呢，是大概11页，但实际里面的内容是10页左右。然后它介绍了如何透过这个新方法学，我们在前面应该有讲过，就是 New Alternative Method 或者是 New Approach Methodology， 叫 NAM。 那我也有在网络上面看呢，有人写这个 NAM 是 Non-Animal Method， 就是有没有其他的方法嘛？那例如说之前我们也有聊到过的这个 in vitro 的方法，像是器官晶片，那有聊到电脑模拟，就是 in silico， 然后也有 ex vivo 体外实验等等，用这些方法来取代传统的动物模型，目标是提升药物预测的准确性。就是说我采用了这些新的方法之后呢，我不是为了用它而用它，当然还是要有目的，目的是你在开发的时候呢，希望这个提升你药物预测的准确性，然后减少动物使用。当然最终你开发的这个药一定要是有安全有效的到达患者的手中，所以这个是很重要的。因为开始有现在这个新方法学之后，很多人就会问说，那不做动物实验难道是要用人来牺牲吗？难道是要用人来实验吗？我觉得这个地方就是说不要去扭曲它，它没有说叫你绝对不可以使用动物实验，没有，但是他现在告诉你说鼓励你去用这个新方法学，就是 NAMS， 我们把它简称叫 NAMS， 就是非动物实验的方法呢先来做，那让动物实验变成是 exception。那这件事情
它其实不是说好像一夕之间发生的，其实在背后美国国会一直在推动这个 FDA 的现代化法案。这个法案从2022年底，我们在前面有一集有聊过，就是那个时候的 2.0 版本呢，就已经赋予 FDA 去接受非动物试验数据的权利。也就是说，以前有规定一定要有动物实验，你在送件，你开发了新的药，但在 2.0 之后就说现在动物实验不是必要了，所以大家也可以送没有动物实验的数据来做这个审核。然后现在那个是2022年底通过嘛，那现在美国国会正在进行的是这个延续 2.0 的 3.0 版本。那 3.0 版本的目标呢，是要建立这个 NAMS 新方法学，目标是要建立新方法学的资格认证流程，还有修改法规细节，然后等于是要让 2.0 更具体的去实行嘛。所以它现在有2个法案，就是众议院跟参议院都在执行。然后我们再来看我们今天要聊的这个 roadmap， 你就可以知道在美国这件事情是一步一步的往前推进，然后要全新的建立一套新的标准。那我们今天就来聊这件事情从立法政策到科学实践去深入的探讨这件事情，以后是不是我们的动物实验真的会因此而减少？我想这是大家都在看了。那对于实施一个政策来讲，你实施之后，你一定是要有给大家去学习、了解、适应的时间嘛。好像过去所有的科学家，我们在学校学的时候，你开发一个潜在的一个什么药的时候，会去做很多的一系列的实验嘛，或者是你去找一个病因的时候，会做很多的实验，然后难免会做到这个动物实验。很多人可能都有做过这个动物实验那老师呢，也都学的是这些动物实验，用动物实验来验证他的一些想法等等。如果未来我们的目标就是把动物实验变成是 exception， 然后你要先去采用其他的实验，那整个这一套东西呢，我相信大家都要重新学过，都要学习新的来适应这个新的法规还有新的政策。好，讲到这个之前呢，我们先来聊一下说为什么在药物的开发上面，为什么会有这个想法说可以不要做动物实验。还记得我们在某一集的 podcast 里面有讲到说，以前美国曾经发生过一件事情，就是因为那个药呢，造成有一个医生开了一个药，然后那个药因为有安全性上的问题，后来造成了100人死亡嘛。应该是有这一集吧，我现在突然想不起那一集是哪一集了，但我们听众有听过那一集的帮我留言一下。好，那所以后来有了这个动物实验嘛，然后现在又说动物实验要 phase out 咯，然后要用新方法学来取代。那我们来聊一下为什么动物实验要被淘汰。现在就是说这种传统的方法有什么困难呢？在这个之前，我们先来了解一下，就是动物实验长期以来在临床前的评估上面呢，它做了哪些事情。那我们在我们的 podcast 里面，不管是药物或医疗器材，一直都在强调，或者是法规一直都在强调，就是说做这些一大堆的实验啊，或者是说法规送审啊，干嘛？不外乎就是要确认你开发的医疗器材或是药，它的安全性跟有效性，对不对？所以动物实验长期以来在临床前呢，很常被用来评估它的安全性还是有效性。例如说像是毒性测试。好，我觉得我今天讲这个东西可能会
超过很多时间，因为我现在已经讲了快10分钟了，然后我才讲到说，先跟大家来聊一下动物实验长期的这个角色。好，没关系，我们先把这个部分先认识完哦。就是说，动物实验长期以来在实验室呢，就被用来做临床前评估它的安全性、有效性等等。那像是毒性测试，然后像是安全性评估嘛，这个是，然后有效性测试、药物动力学，例如说这个药物如何在动物的体内被吸收。它的分布代谢啊，还有排出等等，我相信很多人应该有去收集过实验鼠的粪便还有尿液嘛，然后给它抽血啊等等的。另外就是免疫原性预测，这种是针对像是蛋白质类的生物制剂等等，去预测看看是不是有这些免疫反应。所以实验动物一直在临床前的研究扮演了这些角色，然后科学家也用动物实验来验证安全性跟有效性，然后写报告啊、发表 paper 啊等等的。但是为什么现在动物实验要被淘汰了？其实一直有一个争议，就是说动物实验当然有它的历史贡献，但是近年呢，科学界呢也有发现到它其实是有局限性的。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即使做了动物实验之后，动物实验给我们的答案依旧预测性不足。虽然说我们在实验之前会，例如说建立动物实验的模型啦、评估，然后做各式各样的，那叫什么实验规划，甚至选择合适的动物模型等等，但是仍然预测性是不足的。那在这个 roadmap 里面就有讲到说，有超过 90% 在动物实验中看起来安全又有效的最后在人体试验的时候，就人体的临床试验还是失败了。这个地方就显示说，还是在安全性的这个问题上面，或者是疗效上面呢，依然我们做的动物实验的结果依然给我们没有办法很好的预测出来。所以也就是说，动物模型和人体之间还是存在一个差异，就是毕竟人是人，那这些实验动物它跟我们的物种还是不太一样的嘛。那一个很有名，常常大家讨论到这个题目的时候就会提到的一个，大家也可以去网络上搜寻哦，就是2006年呢，一个单株抗体 TGN1412 这个例子，在猕猴的实验中，它是显示安全的哦，可是在人体试验的时候，就发生了严重的问题，然后甚至危及生命，也就是它引发了细胞激素风暴。这个例子呢，就凸显说，你看猕猴哦，它已经是与人类基因最相近的灵长类动物，但是它依旧是没有办法去模拟或者是近似人类的免疫反应，就是毕竟它还是猕猴，然后人类是人类，即使我们觉得它跟人类的基因已经和其他动物相比已经很相近了，所以这个科学上的疑虑是一直存在的。既然动物实验不能够或者是说它能够代表人类的这个比例非常的低，它的再现性不高，那为什么我们又要做动物实验呢？这是一个科学上面的问题。第二个，为什么大家要讨论淘汰动物实验的另外一个问题，也是动物实验一直都有存在伦理上面的压力嘛，然后还有确实也花非常多的钱哦。我记得在有一集那个 podcast 里面呢，有聊到在美国有一只猩猩，它真的是从生出来都一直没有看过外面的天空哦，大家可以再回去听那一集。就是说毕竟我们用这些动物来做实验，还是有一些
还是有一些伦理上面的压力啦。那特别是如果你用这个灵长类的动物，除了这一点以外，或者是像我自己个人，我是很喜欢狗，然后我也知道很多实验动物会用那个 Beagles， 就是米格鲁嘛，其实那个也是很痛苦就是你这样子的动物，你要跟它，就是说你平常跟它相处，你尤其是你又是很爱动物的人去做这些东西，其实我觉得那个真的是就是专业才能去执行，我们放太多个人的情感在里面，真的都会很痛苦。好，然后除了这个以外呢，就是说这些动物实验毕竟长期以来它都一直在牺牲生命，所以人类其实也不是很舒服。还有就是说这个 roadmap 里面也有提到，像这个灵长类的动物现在实验非常的贵现在价格飙升到一只就是你要找一个灵长类动物来的话是要5万美元去进行这样子的实验，然后也引发很多动物福利的争议嘛。所以综合上面的科学上面没有办法有很好的在线性，伦理上的问题，还有经济上的问题，所以人类科学家呢也一直在寻找是不是有更可靠更好的替代方案。我相信这个替代方案的议题一直都在啦，然后我们在 Podcast 里面也讲过很多次，因为我个人就一直在很多年前我就觉得这个替代方案一定是 someday 某一天它就是要这样子做。好，刚刚讲完了就是说为什么要淘汰动物实验，那我们现在来讲有哪一些替代方案。今天如果你是一个科学家，你是一个实验室的研究人员，然后现在告诉你说你不可以就这么的去做动物实验，你一定要先想有没有所谓其他的替代方案能够取代你原先想要做动物实验来验证的东西呢？那这些替代方案又是什么？然后还要想说这些替代方案可靠吗？过去呢，所有在 review 你的这些 paper 的人，在 review 你的实验结果的人，都是在看动物实验的结果。今天你提了一个新的方法、新的东西，然后你要去说服他们，他们看得懂吗？或者是说你要怎么先说服你自己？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来聊，到底有哪一些新的这些替代方案那这个新方法学呢？中文叫新方法学，英文叫做 New Approach Methodologies 或是 New Alternative Method， 简写就是 NAMS。 它其实不是一个就是说单一的工具或是技术，说你用这个就可以来取代动物实验，不是，它其实是你可以把它想成是一系列用来评估药物安全性与有效性的创新方法。就是说 NAMS 指的是说你用来评估药物安全性与有效性的创新方法。那这个方法的核心就是我们刚刚有讲到嘛， in vitro in silico ex vivo，也就是使用人类的细胞、组织或者数据来建立更接近、更贴近人类反应的测试模型。因为刚刚我们讲说动物实验、动物模型其实跟人类还是不太接近嘛，所以新方法学呢有它的核心跟人类对它的期待，我们现在对它的期待是这样的好，那在这份 roadmap 里面呢，有提到几个关键的 NAMS 技术 NAMS 的技术，一个就是体外人类衍生系统，简单来讲就 in vitro human derived system， 像是器官晶片或是微生理系统 MPS， 这个 MPS 我记得在前面有一集也有聊过。然后另外一个就是 organoid 类器官晶片，大家应该比较了解，就是说你设计一个像晶片的东西在上面模拟
人类器官的微环境结构与功能。那像现在有很多像肝脏晶片啦、心脏晶片、肺脏晶片等等，然后里面可能有很多微流道，你可以在上面观察药物对特定器官的直接毒性或者药效。那 organoid 的呢，类器官，这个也蛮多生技公司在做的，就是用这个干细胞，然后体外做这个细胞培养，然后让它组织形成这个你想要的微器官的结构，像肝脏类器官、肠道类器官等等的，让它去模拟呢体内组织的复杂性。这个是 in vitro。 好，那第二个呢就是 in silico tools 和 computational modeling。 这个我们也讲了很多次，不过之前讲到的大概都是这个有一集也在讲 in silico technology， 在讲 validation 和 verification， 但那个时候讲的都是针对医疗器材啦。然后我们今天要讲的是针对就是药物开发上面的 in silico method， 像是你如果去这个叫什么植物搜寻的这种 job bank 的话呢，你会看到你如果查 PVPK AB 的 B， 应该会看到蛮多就是国外有在征求这样的 scientist， 叫药物动力学模型的这种 scientist。 那他利用数学模型呢，模拟药物在人体吸收、分布、代谢、排泄啊等等的过程，然后用来评估人体的剂量，评估不同的人群，不同的例如说各种不同健康状况的人对这个药物的反应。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 QSP 定量系统药理学，这个也是其中一种就是用电脑模拟的方式。然后当然现在有这个机器学习啊、人工智慧啊，利用大量的药物数据训练 AI 模型，然后来预测新的药物的潜在毒性啊、免疫原性等等，这是电脑模拟计算然后除了 in vitro in silico 以外，还有 ex vivo， 就是 ex vivo 就是离体的人体组织，就是说因为我们要很接近人类嘛，所以他就说那不用动物，所以你用离体的人体组织，例如说像手术切除的人体组织啦，或者是捐赠的人体组织切片，然后进行培养，那看看测试药物的反应啊。还有很多其他的创新平台啦，像人体微剂量试验或是高通量筛选等等的这些平台都可以进行药物测试所以刚讲的这些都是在这个 roadmap 里面有提到的新方法学有哪一些东西。那但是很多人就会问说这些东西我们也没有用过，然后也应该可能从古至今可能这几年才比较多人用嘛，那到底可不可靠？其实我相信啦，就是说以现在的这个各方的这个答案来看，就是说科学界还有法规单位给的答案就是说应该它就是会越来越可靠，而且它的潜力是很大的。那事实上现在 FDA 的 roadmap 里面有指出，在某一些方面，像是预测药物引发的肝损伤、器官晶片的表现，就你用器官晶片去测试的话，它的表现已经被证实和动物实验相当了，甚至更好。例如他这个文件里面举例说，一个人类的肝脏晶片在验证研究中正确识别了 87% 会导致人类肝损伤的药物。然后现在因为有这个 AI 模型嘛，然后所以 AI 模型推进的也非常的快，它在预测抗体免疫原性方面呢，它推进的也很快。当然在这个过程中就是在这个新方法学现在都还在快速发展，所以目前为止没有任何一个说我只要学单一，我只要知道单一的方法就能够涵盖所有实验所有动物实验
的功能。所以现在的趋势还是你要整合起来运用，也就是说你运用不止一个新方法，不止一个替代方法。例如说你可以结合器官晶片来看毒性的数据，然后 PBPK 做药动学的模拟，然后用 AI 来做什么等等，然后来组合起来之后呢，你就能够去了解你自己开发的这个东西呢，你原本要动物实验想要去了解的东西，那你现在就用各式各样的新方法来做实验，然后来了解嘛。所以现在这样听起来它应该是一个整合起来使用哦。那好，现在我们知道说动物实验为什么要被淘汰，然后新方法学这里面的新方法到底有哪些面向。但是重点来了，因为我们做了这些东西之后，感觉这些科学也都就是很强大潜力无穷但是法规层面要怎么办呢？我们送去，我相信在做人都会担心说我做了这些东西，那法规认可吗？这个也是很多就是说这种新的这种科学上面的方法革新呢，在法规上面也是要配合执行的啦。那所以我们来聊一下在法规上面现在的状况是怎么样。基本上这个在美国现在就是有法案在支撑嘛，就是 FDA 现代化法案 2.0， 然后这个已经是定案的 2.0。 那 3.0 的话呢，现在国会呢正在就是进行中，那等于说科学跟这个法案是科学这边在进行，法案这边也在进行，那之后才能就是比较完整的做变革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呢，前面有讲到在2022年的时候有 FDA 现代化法案 2.0 嘛，那个时候2022年底的时候，拜登总统签署生效了这个现代化法案 2.0， 其实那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意义。那后来呢，也去正式修订了联邦食品药品和化妆品法，删除其中强制要求动物实验来支持新药临床试验申请，就是 IND 和生物制品许可申请 BLA 的这个过时的条文，然后明确的说 FDA 要可以接受基于新方法学像细胞实验电脑模型等等的数据来评估药物的安全性与有效性，这件事情是非常重要的然后光有这个东西，就是说我们有 2.0 这个东西呢，告诉大家说可以不要，但是这样还是不够，你必须清晰的订立这个建立规则和流程。所以接下来就是这个就是 3.0 的目标嘛。那这个 3.0 的法案现在有2个版本在美国国会进行，众议院有一个版本，参议院有一个版本。那参议院的版本我去查了，因为他们的这个美国的这个法案的方式就是众议院跟参议院都要通过，然后再去才算是真的完整通过。然后现在他们有2个版本，那参议院的已经在2024年12月12日的时候通过了，然后众议院的呢现在还在进行中。那这2个东西它的细节有点不太一样，但是目标应该是一致的，就是要为这个 2.0 做下的这个结论呢，然后为这个新方法学呢建立更具体更完善的法规框架。然后我们来看一下 3.0 3.0 的这个在众议院的版本第一个是要建立新方法学，就是 NAMS 资格认证的流程。这个法案要求说 FDA 要在1年内建立正式流程，让研究人员或者是开发新方法学的这些人呢，可以去申请资格认证。然后申请资格认证要有2个条件，就是说你开发的这个新方法呢，是要意图取代或减少动物实验，并且能够改善非临床试验的预测性，或者呢
要能够缩短药物或生物制品的开发时间。然后第三个是，如果有人去申请了，那 FDA 要在180天内对这个申请做出决定，然后也可以去咨询外部的专家。那一旦呢有某一个新方法，新的这个替代方法，在特定的使用情境，这个使用情境这边呢，它的英文叫做 context of use。我们在 In Silico Technology 那边也有讲到这个 context of use， 就是你这个使用情境下面，特定的使用情境下面获得资格认证的话呢，药厂在开发新药的时候就可以放心的使用这个方法，因为这个方法已经取得资格认证了嘛，然后他在药品申请送件的时候就可以这个叫什么正大光明的来使用这个已经得到资格认证的方法。那这个法案也明确提出说，对于使用已经获得资格认证的替代方案来开发药物的话呢， FDA 应该要加速开发与审查流程哦。所以这个对药厂来说是一个奖励，是一个 incentive， 对不对？就是假设你现在告诉大家说你要减少动物实验，然后你就用新的方法，可是很多人会想说，这个新的方法我也不是很确定它到底可不可以用，然后我自己也不是很了解。那用动物实验的话呢，虽然花很多的钱，但是我很确定要怎么做啊。所以如果这个新的方法虽然有推出来，但是大家就是怕怕的，所以可能不会去做它。那他现在有提供奖励的一个方法，奖励的机制，就是说在这个法案里面就明确提出说，如果药厂用新的方法来送件的话， FDA 应当加速其开发与审查流程。然后呢，修订联邦法规，刚刚第一个是建立新方法学的资格认证嘛，我们现在在讲的是 3.0 的法案内容。然后第二个呢，就是先修订联邦的法规。那这个联邦法规里面呢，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说有很多内容提及 animal 动物试验数据模型的地方，都要把它改成更广泛的英文单字，非临床 non-clinical 试验，就动物试验不行， animal 这个字要换成 non-clinical， 就是把所有的内容就是都要改成这样。那也就是说，不要让大家觉得说啊，那还是要去做动物实验，就是说不要有这种疑虑啦。然后呢，好，然后第三个就是透明度和指导原则。哇，这个法案里面规定很仔细说，要求 FDA 要定期向国会还有公众报告这个新替代方案资格认证的进展哦，包括申请数量、批准的数量、审查时间，还有节省的动物数量估计等等。然后要求 FDA 在法案生效后180天内要召开公听会，收集各界意见，并且在1年之后呢，发布关于新方法学替代方案的资格认证流程的详细指导原则，就是 guidance 要出来。所以从上面这些，当然我是截取一些重点来讲，但是从上面这些我们可以总结来说呢，如果现代化法案 2.0 开了一个门告诉大家这样，那 3.0 现在就是铺设道路让大家往前走，那建立一个清楚的游戏规则，告诉你怎么做资格认证，然后提供加速审查的奖励，修改过时的这些法规条文，然后让替代方案这件事情能够更顺利，然后让这些药物开发厂商都来使用这些替代方案，让它变成主流。所以它里面是有明确讲到，就是说未来它现在的未来应该就是3到5年，这个期间其实也是非常的快，就是它要让这些替代方案变成是药物开发的主流，然后动物实验呢变成是 exceptional。那
刚刚我们讲到法案嘛，有了法案强力支持，那 FDA 他们自己又做什么东西来执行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 roadmap 的文件，就是说 roadmap 里面就是路线图嘛，就是中文叫路线图，所以它就是要有一个计划在里面了。它有一个短中期的目标，还有执行策略要怎么做，里面就有明确的说短期，也就是未来3年的重点，优先的重点就是单株抗体，也就是这个新闻稿里面，新闻稿的标题就提到单株抗体嘛，就是说现在要减少动物实验啊，用新替代方案啊，那有很多各种不同类型的新药开发嘛，那他现在首先聊它的重点就是在单株抗体。为什么选单株抗体我们后面再讲哦。但是 FDA 在这段期间它有一些具体的行动，就是第一个呢，它要利用现有的国际数据，就是说如果有一些药呢已经在其他法规标准相似的国家，例如说像欧盟已经批准上市了，那 FDA 就鼓励药厂直接提交这个药物在这些国家的人体安全性数据，减少重复的临床前试验，包含动物实验。这个是他现在具体的行动，就是第一个多利用现有国际数据，第二个呢，他鼓励平行提交新替代方法的数据，那他鼓励药厂在提交传统动物数据的同时，也同时提交这个替代方案，像是器官晶片啊、AI 模型等的数据。那它这样子的话呢，它就同时有动物实验，然后也有这个新替代方案的数据嘛。对于 FDA 来讲，就是一个很好的研究可以比对的一些资料。鼓励药厂呢，就是2个都提交作为支持性的数据。那但是药厂会想说，我干嘛没事去提这么多的数据？我只是想要我的东西可以被审核过嘛。所以他为了要激励药厂，所以他就提供，他是现在是说他可能会提供啦，就法规上的弹性。例如说呢，如果你可以缴交一些这些新替代方案的研究结果作为支持性数据的话，它可以让你减少动物试验所需要的动物数量或者批次。FDA 也会寻找合适的试点案例，就是 pilot case， 在充分科学理由的情况下，允许呢你用新替代方案的数据完全取代某项动物试验。这个地方我那天参加看那个线上演讲的时候，还有提到 FDA 现在好像已经有在对一个吸入性相关的研究嘛，已经有在做这个 pilot case， 好像是一个5年期的计划，那很有可能在今年2025年比较晚的时候会发布这个研究。好，那第3个呢是 FDA 接下来会建立开放的数据库和工具。这个也是我一直想要问的，就是我在跟其他人讨论这个新替代方案的时候呢，很多人就会提到说那这个毒性 toxicology 怎么办，然后什么什么东西怎么办呢？所以我想这个应该大家都有想到，我想很多人应该会想要去找什么什么资料库嘛。在这个 roadmap 里面有提到，他应该之后会透过跨部会替代方法验证协会委员会这个 ICCVAM 平台进行合作，然后建立呢一个叫做 CAMERA CAMERA 的资料库。那这个资料库就会是它的目标，就会整合刚刚前面讲过的这个替代方案，而且是经过验证取得资格的新替代方案本身，还有它的相关数据、实验方案等资讯。所以未来呢，应该是会有这个跟毒性预测相关的资料库，然后会有一个新替代方案的资料库，
好，然后第4个呢 FDA 呢刚刚有讲到说这个单株抗体嘛，所以它接下来就是要缩短单株抗体的常规动物毒理试验时间。对于早期的动物实验呢和新替代方案的测试中未显示有明显安全疑虑的单株抗体呢， FDA 会将考虑把常规要求，以前要求是6个月灵长类动物毒理试验缩短到3个月。这个是基于累积的证据显示，就是对许多的单株抗体来讲，更长的动物实验并没有提供，就是说做这么长的动物实验并没有提供额外的关键安全资讯，所以他认为呢，他要缩短常规的动物毒理试验期间。然后呢，第5个是他要探索其他药物的动物实验时间，就是朝这个逐步缩短试验周期的概念，把这个概念也推广到其他类型的药物。刚刚我们讲的是3年的目标嘛，是在单株抗体，那这个是比较短期的，那长期是3到5年的愿景。3到5年哦，长期的目标就是要让动物试验成为例外，而不是惯例。就是说以前是惯例嘛，那未来5年哦，3到5年，就是说动物实验要变成是例外了。等于说到时候必须要有资源丰富，都是经过验证的这个新方法、新替代方案的，怎么讲，很多的方法，然后能够涵盖大部分的安全性的评估嘛。FDA 未来会要求，他这个 roadmap 里面讲说，他未来呢会要求要把这些新替代方法变成是基础的数据，就是说你用新替代方法做出来的结果要变成是基础的数据。那只有特定的科学问题真的没有办法用这些新的替代方法呢来解答的时候，才考虑用动物试验，而且你一定要有充分的理由哦，然后仅限于最小必要的范围才使用动物实验。现在应该比较清楚，就是 FDA 想要怎么做嘛，他确实是讲他想要怎么做，他的短期还有长期的这个目标。那为了实现这个目标呢，这个 roadmap 还规划了科学还有技术上的支持步骤，就是它确实是有列出来它的步骤，例如说要确立关键评估终点，还有使用案例，那要支持新替代方法技术，就是 NAM 技术的开发与验证，然后发布指导原则还有标准，推动国际标准接轨，加强内部的训练还有文化转变。讲白话一点，就是说他也要告诉他们自己的审查人员要了解这些新替代方法，然后呢不要再认为说一定都要教动物实验了，应该是你的科学证据是不是能够去证明安全性跟有效性才是重点嘛。然后他也支持就是跨机构的合作。那激励措施这边呢，第一个他要鼓励就是产业来采纳这些新替代方法嘛，所以他提供一些诱因。这个诱因是有写下来的哦。他说会加速会议审查排程，就是你要跟 FDA 这个会议审查的话，他会加速，然后他会公开表扬成功案例，例如说第一个没有用动物实验送审然后就核准的药物，那就来表扬你一下。然后它会凸显你的附加价值，例如说哇，你用了新替代方案，你用这个 NAMs， 然后呢你的成本下降，准确率提高，动物使用也减少了，所以他就来表扬你一下。我们从上面这些讲了很多，我有一点觉得好像讲太长了，可能太无聊。但是呢，从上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roadmap 里面其实讲了到蛮多东西，有一个是科学上面，科学验证上面，那一个是法规修订，
然后他也讲到了国际合作啊、产业激励，等于说各个面向全方位的要推动这件事情转型，就是动物实验要 face out 了。他很清楚的表示 FDA 它不是被动的接受这个新替代方案，不是被动的接受这个新方法，而是他要主动的建立全新的药物评估体系，就整个 system 呢要建立起来。好，那回到前面，我刚刚一直有提到说单株抗体，为什么 FDA 选择单株抗体，为什么要挑明要把它摆在前面呢？这个我一开始看这篇文章的时候，我也是有这个好奇，因为我其实自己对这个单株抗体我并没有什么太多的了解，然后我也没有做过跟单株抗体有关的实验啊什么的。但是呢，我上网去了解了一下，然后我不是有在那个有参加一场就是国外线上的这个讲座嘛，他有提到说为什么要选择单株抗体当做这个第一个去叫什么，我们讲说是革命的先锋哦。有一个原因呢，你想想看，如果今天是你是美国 FDA， 然后你想要做这件事情，你会去找什么东西来做？是不是这件事情做起来很有可能成功，而且效益很大的来做？那单株抗体刚好是这样。那一场我在线上听的演讲，他也有讲到，他说单株抗体有几个原因，就是第一个，它的可预测性及特性明确，像是单株抗体在转译方面的可预测性呢，比小分子药物高，它的药物动力学特性呢，大家都已经比较知道了。然后呢，相较小分子药物，单株抗体倾向于较少的脱靶效应，就是 off-target effect。然后它有我们也知道说它的未知代谢物或是代谢物相互作用的这个风险比较低，所以认为是实验这个新方法是一个很好拿来做这个新方法的实验跟推动是一个很好的起点。然后呢，在减少这个非人类灵长类动物的使用，就单株抗体传统的开发计划经常要高度依赖这个非人类灵长类动物。这个非人类灵长类动物应该就是猩猩、猴子这一种吧。所以他认为呢，把单株抗体作为优先呢的这个叫革命先锋，提供了大幅减少或取代动物实验的机会，特别是在这个灵长类动物的使用。然后整体相对也比较简单啦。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效应我觉得这个可能讲下去会很复杂。简单来讲，白话来讲，就是现在的科学对单株抗体这些东西的掌握力是比较高的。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它的这个用到这个非人类灵长类呢，传统的方式有用到这个动物，所以如果我们从这个来做，可以减少很多这个非人类灵长类的动物试验。那以这个单株抗体FDA 就提了几个替代方案。第一个就是人源化体外模型，像是 organ-on-a-chip、organoid 这一种的。那另外一个是 AI 预测工具。第三个是 PBPK-QSP 模型，所以也是一套组合的方法，有没有？应该说建议啦，用这个组合方法来取代原来的动物实验。好，我们现在讲完了这个就是这个 roadmap 应该就是讲到这边差不多，它里面的重点大概就是这样子。那最后我们来聊一下就是说知道了这个新闻，知道了这个 roadmap， 对于整个生医的产业和社会有什么样的意义呢？又或者是说，像我们生医人一直在就是
聚焦这个产业上面的一些新的东西的讨论嘛，或者是说我们听众很多是在这个产业工作的人，那你知道这件事情你该如何应对，或者是说到底有什么样的意义哦？我是觉得因为这个法规都是一直在变，所以它变得非常的快。那现在竟然有这个 NAMS 技术，那所以对于 NAMS 技术的开发的厂商来讲，像是器官晶片的厂商、AI 开发者，或者是甚至 CRO 公司，都要快速的把握这个法规的路径，然后积极了解美国 FDA 提供的这些东西。因为我觉得台湾一直在法规的角色上面是属于 follower， 美国的法规就是他们是比较是先锋嘛，所以呢对我们来讲，我们可能就是了解法规现在的这个游戏规则是怎么走的。那如果你是在开发这个新替代方法的公司，当然这个把握这个是很重要，然后去掌握你的技术的资格认证也是很重要的嘛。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因为他现在在推动这个，所以他也鼓励你说要尽早跟 FDA 做沟通，然后去讨论你使用的这个替代方案，或者是说你使用的方案是没有通过资格认证。我相信在一开始的时候一定很多方法是没有拿到资格认证的，这种所谓的替代方案。其实这个替代方案我从前面看到这里我觉得他是给了你一些例子，但实际上对科学家来讲，现在就是讲白了，就是告诉你，你不要使用动物实验，你想要验证的那些东西，你想要用动物实验来看的东西，你现在都去想办法用其他的方法来验证给我看。那其他的方法有什么？我现在告诉你有这些，然后这些东西里面呢，有很多，有这几个大方向，每一个大方向里面可能都有细项。那这些细项呢，我现在要让它通过资格认证。但是在这之前，在大家还没有得到资格认证之前，或者这些方法都还没有出来之前，你还是要想办法做一些事情嘛，来验证你想要验证的东西。那科学家就要自己开发一些方法，你自己设计一些实验来做到嘛。那你要怎么知道说你设计的实验或者是你用了什么样的技术到底 O 不 OK？ 那他就鼓励你呢早期沟通，讨论这个 context of use， 讨论它的适用情境然后他也鼓励你，就是这边我们也刚有提到，就是有那个资料库的平台嘛，让你可以上去搜寻啊，然后呢你也可以多去收集一些其他人的意见等等的，有很多方法，就是对于这个要开发这个新替代方法公司来讲是这样。那对于这个药厂呢，就是说你药厂来讲，我觉得真的就是要很像要打这个组合拳，早期沟通就是很重要，然后善用合格的工具，就前面有讲到这些透过资格认证的工具，但有些工具可能就是还没有资格认证，那你也要自己为这些没有合格的方法呢，或是你自己开发的方法，你要准备充分的数据还有理由。我一直觉得这个部分应该会有很多药厂的科学家最后会自己开发出一些新替代方案，然后久了就变成这个药厂里面的某一个技术。我是这样觉得啦。然后多去了解我们不做动物实验还能做什么。我们应该有在前面有一集有讲过这个话题嘛，对不对？我觉得这个地方应该是很开放，大家都可以贡献自己的想法。然后最后要关心的就是今天我们讲的是药品还有生物制品，应该就是药类生物制品这一类的开发。讲到这个动物实验嘛，那医疗器材开发呢，是不是有类似的法案在推动，或是
FDA 有具体的动物实验的路线图，减少动物实验的路线图吗？对于医疗器材，我觉得这个问题也是我一直想要了解的啦。那不过目前看起来好像还没有一个具体的法案在推动医疗器材，就是说告诉你说尽量不要做动物实验这件事情。不过我们前面有讲就是 in silico 的时候，我一直有在 study， 一直有在追的一个题目，就是电脑模拟的这个题目嘛。它确实现在推到什么程度呢？因为我觉得这5年吧，在网络上已经是越来越多人讨论了，就是在医疗器材的开发上面呢，尽量用电脑模型、用电脑模拟来取代动物实验，然后教你怎么做 VMV， 这个一直都有在做，只是说现在在美国还没有一个明定的法规是针对医疗器材的啦。但是事实上，我相信大家也是一直有在讨论这个问题，就是他们也同样是希望要减少、优化还有取代动物实验。但是这个在美国 FDA 这个单位，医疗器材这个领域的部门叫 CDRH 嘛，很多人应该都知道，它也透过其他的途径来推动哦。一个就是 ISO 10993生物相容性的评估，这几年就是有很大的进展，就是生物相容性的评估，我们一直都知道它里面有几项动物实验嘛。这几年呢，越来越朝向就是 risk-based assessment， 就是用风险管理的角度来去评估，然后也纳入了更多的 in vitro 的测试方法。然后还有最近是不是这个10993之一也在改版，然后要定案的这个过程呢？那10993之一就是说要用这个化学的实验的方法嘛。那我觉得这个也是很值得，就是未来的一个趋势，如果要减少动物实验的话。好，然后 CDRH 还有它也有一些 guidance 嘛，它有常常发布一些指导原则，鼓励厂商优先使用经过验证的这些 in vitro 的生物相容性测试方法，例如说像细胞毒性啊，或者体外刺激，还有这个 sensitization 等等的。所以整体来讲，就是说医疗器材虽然目前没有法规，也没有这样的 roadmap， 但是确实有在推动，然后也在进行中。好，然后最后呢我今天这样讲了一个也超过1个小时了，但是其实已经就是缩减很多内容了，就是希望可以带给大家比较明确看到这个新闻稿，看到这个 roadmap， 然后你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然后 FDA 现在正在做什么，就是从科学、政策、法规各个角度来看这件事情。那因为今天讲的东西很多，如果有讲错的地方呢，也请大家就是见谅，然后给我留言指正哦。我会把今天的参考资料都放在我们的资讯栏。那今天就讲到这里咯，谢谢大家收听。